来西亚莲花则其问的，师尊佛安，弟子想请示师尊一些问题。弟子本身对阴阳眼很感兴趣，阴阳眼有的人是前世带来的，一出生就有，有的是乩童或者巫师帮他开眼开的。弟子每次持咒念经回向的时候都会想，如果有一天可以打开自己的阴阳眼，不是该多好，有了阴阳也不会去冲犯到鬼，去到什么地方都不用担心，因为自己看得到。持咒的时候也让自己更有信心，因为弟子想开天眼不容易，先开阴阳眼再修天眼。请问师尊，开阴阳眼有什么口诀或符，吃了可以马上开吗？弟子有一次梦到很强光的照射自己的眼睛，过后看打开眼睛的时候，就看到幽灵界了，幽灵众了。那时候在梦里都很开心的，这个梦是只是快要开了吗？还是普通的梦而已？求师尊开示，感谢师尊，祝师尊佛体安康，常住世间，常转法轮。我回答你这个问题啊。第一个，阴阳眼确实是有天生的，他一出生他可以看得见，但是大部分出生在小的时候看得见，长大了一后闭就没有。确实有这种现象，阴阳眼差不多接近跟天眼，当然是有别。天眼说看到了，可以看到天界，看到这个三千大千世界。阴阳眼只是看到啊幽灵而已。其实我告诉你，你开了阴阳眼，对你不一定有益处。为什么呢？你走路会拐来拐去，你不能直走啊，你到处都有啊。你不要以为你家没有，任何家都有，任何房子都有，任何地方都有。人多的地方越多，人越多的地方他越喜欢。你去看电影，我告诉你哦，三分之二电影院的三分之二都是鬼在看的，三分之一才是人在看的。你以为你洗澡的时候，哇，我一个人洗澡，没有这回事，很多鬼跟你一起洗澡的。我你以为你在房间里面只有你们夫妻两个人啊，我告诉你哦，周遭的你床边都是鬼啊，都在看啊，都在看啊，看做什么？他们想进到入胎啊，哪一个抢先入胎，他就生下来就是小孩啊。你以为夫妻两个人在伦敦只有你们两个人吗？错啦，床边围着一大群的鬼啊，在那边等呢，等着入胎。所以我们行者要懂得结界，就是这个道理啊。你有阴阳眼对你没有益处，你说你不会冲犯，我告诉你，我们每个人都冲犯，只是重跟轻而已啊。
鬼到处都有。什么你开了阴阳眼啊，你菜市场都不敢去，那个猪头都是人头啊。所有的杀出来的东西都是人啊，你以为猪脚好吃啊？人脚啊，猪脚，你有阴阳眼，你看看你敢吃猪脚吗？很多东西你不敢吃的，没有益处，最好不要看到。所以现在我告诉你啊，马来西亚莲花泽期，你最好不要开阴阳眼。最好不要。